例如刚刚所说的，编辑或是在做这一行，我们在写的文案，基本上都是诚实的。而诚实，或许我们大家比较没看过哦，就写的夸张是大陆，大陆会这样，比如说一本书会卖到1798万册。为什么会有1798那种奇怪后面的尾数呢？要么就1800或什么的，然后卖了全国41国版权，那我去查可能才卖个6国，那种数字是完全他自己乱掰。然后你会看到大陆的版权页上面也会讲说这本书的多少字，比如说有31万字30或是31千字310千字这种写法，但实际上算绝对没那么多。所以那边的牛皮是吹到。有时候看出版社就知道说这个能不能信或者是你要去看国外的资讯，所以我觉得台湾的并没有要刻意去欺瞒，因为如果真的去看欺瞒的话，那个当成笑话大概去看，都是看国外的翻译书，看大陆的翻译书。再回来讲那个简单的问题，我觉得刚刚有提到字数、页数、字级的大小、页数，我想一个可能大家都没有想过问题就是就算勒卡雷好了。他写最薄的跟写最厚的书，可能在英国当初出的时候，价格都一样。可是他可能这中间差个2倍厚、3倍厚，在台湾你的光译者的成本，如果每个译者的费用是一致的话，你或者找同一个译者，你的成本就会变2倍、3倍，然后在页数啪加上去之后，你会发现一本书我要卖499卖得动啊。但读者会觉得我读一本小说超过400块，我都会收会丢回来。那时候你会2个反应，第一个就是博客来什么时候66折，第二个就是什么时候二手书店可以买到书，就你不会在第一时间买的时候，那一部分我觉得在编辑出手就跟写文案的状况很像，我会希望这本书好，会希望这本书让更多人看到，这样可能最后会造成读者的某些不便，包括自己变小孩，或是这句话完全在诈骗人家，我被骗的那种感觉。可是我觉得有时候真的是那种，包括我自己做过的某些书，你可能过了3、5年、10年之后来看，就觉得你们当初怎么做这样子？对，然后或者是说，真的能够趁改版的时候找到一个新的说法，然后新的一个，或许我当初接触到这本书原本在台湾80%的读者，可是这时候读者发生了变化，然后也有新的读者，他有不同的经验，开始要来读这本书的时候，我下了一个截然不同的文案，所以这些都是有可能的。然后，如果真的讲诈骗的话，再举一个日本例子，像社会派这种语言，是松本清张小说出来的时候，出版社的编辑非常伤脑筋，说它是一本跟以往都不一样的推理小说，那要叫什么东西？它叫社会派，所以社会派是从这样子跑出来的。那这个算不算诈骗？就你会回头去想，什么叫社会派？它跟本格派，如果本格它的对应的是变革，但社会派是什么东西？最后就变成它跟松本清张画上等号。但我不知道在出书的第一时间，当大家在讲社会派的时候，或许在那个时候的理解会知道说，社会派是什么？大概是这样。听一下要补充。没有，我只是想到说，像每次看国外的书评啊，我只要看到就是纽约时报只有一句话，华盛顿邮报只有一句话，然后比方说或者是学校周刊、图书馆周刊只有一句话，然后都是那种太好了，棒极了，然后我就知道说，对，我就会想说这本书一定不好看，因为大家没有什么想法，因为要推荐就只有一句话。可是如果说这本书真的很好看，你就会看到他愿意用很多句话去讲说他觉得这本书感动他的地方在哪里。那有的时候你就会觉得说，原来他们还是会针对他们自己有信心或者是有感动的作品会写比较多的话，而不是只有一句什么棒呆了或惊呆了那样的东西。对，那有的时候是选书的时候会拿来做参考用。对，那这个是参考，因为就像一本书会告诉你说亚马逊5颗星推荐，然后你上去看的时候是只有一篇 review 5颗星，对，就是那种奇妙的，对，就仅供参考。我们还有很多赠品，还有人要问问题吗？你
要拿第二份赠品吗？还有点不好意思。我是想请问一下，说，就是说你们有没有做过很讨厌的作家？就是比如说你之前看这本书，你就觉得你不喜欢这个作家，但是因为出版社政策，我只是想到年终，你就觉得没办法拒绝老板，所以一定要做。那像这样子，你有没有这样的经验？然后像这样的会不会找不到文案？你会不会就像他们刚刚说诈骗，其实是因为你根本找不到文案，所以写出来这样子？你们会有这样的经验吗？谢谢。问题一个比一个犀利，真的有啊，很多。我得说，因为我也是，就是之前也待过蛮多家出版社的，然后当然一定会做到很不熟，而且完全没有兴趣的书。像我就承认我对 New Age 那种东西是完全，也不能说不信，我就是没有感觉。然后我之前就曾经做过一个就是那种濒死经验的书，那也不是说我不相信这件事，而是我真的没感觉。对，可是我觉得就工作来说，我们都会常常讨论到一件事，就是如果你没感觉，你就把专业拿出来，就只能这样子。对，就是可能要去做很多功课，你去市面上看New Age 的东西，它都怎么写，然后封面会做成什么样子，然后书名大概怎么取，然后尽量的做功课去做。那我也会跟朋友讲说，开玩笑说我是商管书的杀手，就是我选的书这样就不会卖啊。然后我也不会做商管书，里面就算有专有名词的错误，比方说或者是说跟法律有相关的话，我一定看不出来嘛。那一定是要找人去审书啊什么之类的。那做当然就是幸好我书店这类书很多，你就只能尽量去看，然后去学怎么样去把这本书做出来，然后尽量做到对，不要把它做到歪掉这件事情。就我们经常会有在讨论说，你不应该把一本书做到读者认不出它来。对，如果你是要卖食谱，你不能让它看起来像小说。对，对，就是会有这样子的事情。就应该是说，这就是工作上的学习。对。我这点跟立文蛮像的，不过我可以做一个补充，就是虽然刚刚这样聊似乎我们个人的经验或者是个人在操作一本书的做的事情听起来好像很多，但其实我们不是一人出版社，然后会有行销企划的同事，然后会有业务的团队，以及当一本书要出手到大家面前的时候，他会经过所有的书店通路，会给予我们一些建议。有些建议是可是担心的比较消极的，或是比较积极的，会认为说这本书其实可以怎么做。那所以我觉得这些东西会，或许这本书是比如说之前谁托孤来的，或者是你进入到这间出版社，那之前学的书你要把它消化掉啊等等的。我过去也接触过这类的书，但的确就是把那个专业拿出来之外，还有就是。我觉得编辑要去磨出说你要听出读者，因为书真的太多了你要先知道说这本书会至少谁有兴趣。虽然可能是我没兴趣的，但我可能会找到这本书，比如说它可以有导读推荐的人，找到外援的专业，就除了自己的编辑团队之外，可能会有认识的其他人脉，然后认识到的。像刚刚讲着色画，对，那着色画的话，我自己也想要说，如果有一本着色画突然掉我面前，会怎么做呢？对，那我就会去寻求专业，以及我觉得现在读者也就相对比过去，当编辑在门口做的时候，现在有网络，现在有其他的讯息，然后也有所谓的大数据，就那些数据会告诉我们一些事情，所以会很多编辑。上班时间一直在盯着博客来的即时榜告诉我们的事情，就是有某一些市场上面的反应那所以我觉得这些反应会促使一本书离读者的距离越来越近。然后我过去工作的团队，然后我的老板也会跟我说一句话，就是你都要去想这本书的核心读者在哪里，然后再去想它扩延出去。你不可能做出一本所有人都买的书，
就算农民历也不可能。对，就过去我们大家都觉得农民历好像每个家庭要一本啊，也不见得是，也不像圣经，所以要如何把这本书送到他该去的读者面前？但我觉得还有更多失败的例子可以作为那个累加起来的经验。不过我觉得，它就是编辑工作，它就是这个工作的一环。但还好，我也觉得庆幸是没有遇到真的讨厌到。如果真的讨厌的话，那可能就是把压着不会数，或者留到之后再去接了。还有人有要分享或者是提问的吗？就最后一个问题，我没有要正评，我只要已经够了。然后分享就想要问的是，就刚听两位说《一人进》这本书好像是多视角的嘛。那我自己的阅读经验是像凑佳苗啊，或者是像一般新太阳也有一些都是这种。应该是很多吧，几乎都是多视角。他想说这一本跟另外两个作家有什么异同吗？还是那还有就是要分享，就是有些多视角的，好像大部分像有些会收尾收得很好，就是所有人物会串在一起，然后真相大白。那有的就是开放式结局，那一种就是又爱又恨啊，对吧？就是因为结局就是没有一个明确的，那你就会反而记忆深刻，对。那但是你又就会觉得好像有一颗心悬在上面，对。那我是就刚那个问题我刚刚感想，就谢谢。讲一下，刚刚有讲到凑佳苗，讲到一版新太阳，讲到玉田哲也，我就拿这三个作家做例子。先讲一版，我觉得一版的多视角，他很喜欢玩一个游戏，叫做骨牌效应。我先讲 A， 讲 B， 讲 C。那其实，在讲 B 的时候 ，A 有在里面，但是你可能不知道。在讲 C 的时候 ，A 在里面，然后最后你会发现说，这些人会被串在一起，在故事的结尾会有点让他们会因为谁做哪些事情，骨牌一样。达到最后的结局。那凑佳苗的话是每个人都有病所以他会用他一个很偏执的、很病态的眼光去对某一件事情强加诸他的对这件事情的判断，然后要你相信他，然后你进而去从这中间发现到这中间有矛盾，那这中间或许这个人并不如我当初一开始想象他如此的。诚实或是如此可信任，然后直到最后的结局真相跑出来。那玉田哲也的特色是在这个故事架构，我先讲玉田哲也，我觉得现在的中译本，我不知道他所有的作品是不是这样子，但他几乎每部作品都做了一些不是自我复制的尝试，就算是像计算原子的系列，他也会这本让反派来讲话，这本让被害者来讲话，然后这本让计算原子大暴走，就它会有不同的叙事角度，然后到了一人进，虽然它不是系列作品，我会觉得它好像在跟习惯读推理小说读者抛出来一件事情，就是你能够忍受犯罪者或凶手是模糊的嘛？而那个模糊来自于，如果他一开始就不被认为是凶手的时候，所以警察调查他发现他这个人有问题，但这个的问题，你读到后面的时候才发现，他只是一个15岁的小孩子，在他那么小的时候就做这些事情，但一直都没有人能够去揪出他来，甚至连他自己的父亲在某一个章节在陈述自己的女儿的时候，都讲得面貌不清，而让你产生好奇。就即便到我这边没有爆雷，但是你可以看到最后一章的时候，他会把这前面5个故事，因为通常应该是6个，前5个故事通通累加起来的情绪，在最后面让读者自己决定你要如何看待
她是个恶女，还是她是一个受害到没有人能够帮她发声的一个悲剧角色？大致是这样。我自己在读《伊人静》的时候，我也觉得它是一个实验性质很强的小说。然后也是东阳跟我讲，我才知道日本现在流行的这种小说叫做治愈系小说，就是你读完之后会非常的忧郁这样子。对，那时候我跟东阳讲说，那乐卡的应该才是治愈系的始祖吧？因为你看完之后心情都不会很好这样子。对，那就像东阳刚刚讲的，他其实在挑战读者。很习惯在阅读推理小说的读者，你能不能接受这样的写法？对，然后你看完之后，那种不愉快的感觉，并不只是说所有的东西都是一个模糊而已，而是它跟你习惯的阅读方式是不一样的。对，那这也是我觉得在做这本小说的时候有趣的地方，我大概就可以很能理解为什么东阳当初要选这个小说，就你会等于是在我们习惯的阅读方式去开一扇新的小窗子，让你看一下说有人这样尝试着去帮推理小说打开一个新的细菌箱，不管你喜不喜欢，它都是一个新的面貌。对，所以我觉得还蛮有意思的。那刚刚是最后一个问题，也非常谢谢各位今天来参与今晚的活动。然后预告一下，明天下午的2点到4点，会一样是2点半到4点，2点半到4点半，一样是推理沙龙活动。然后是有2位作家，然后跟1位评论者，作家提子墨跟薛西斯，还有评论者肖希安来分享今年第4届岛田庄司推理小说奖。3位入围者当中的其中2位，他们的作品一本是 HA， 一本是热忱之密室，他们的创作跟在无论是创作观或是他作品本身的分析介绍今天晚上非常感谢各位参与推理沙龙听听编辑怎么说的活动，谢谢大家。谢谢大家。